欢迎来到金工书屋，左点订阅右点赞，福气财运加倍翻，轻松就赚几百万。故事一说到底，精彩故事马上开始。伊藤诚在会议上红着眼眶说自己可以离职时，整间会议室都安静了，所有人都在等季伯达解释，有人等他低头，有人等他道歉，柳如烟甚至已经抬起眼，准备用一句话把场面压下去。结果季伯达没有解释，他只是慢慢坐直，眼睛亮了一下，像上班摸鱼时突然刷到一场大型事故直播。好啊，季伯达甚至鼓了2下掌，衣服里有担当。人资呢？离职流程拿一下，今天上午交工牌，中午清座位，下午5点前完成交接。伊藤诚脸上的委屈僵住了，柳如烟也停住了。会议室里原本准备看季伯达被逼到退让的人，全都看见季伯达笑了，那不是生气的笑，那是乐字终于开场的笑。我批准如烟集团的季度会议开到第3个小时，空气里已经全是咖啡、投影机和加班怨气混在一起的味道。柳如烟坐在主位，她今天穿了一身浅灰色西装，银白长发梳在脑后，天蓝色眼睛冷得像会议室里最贵的玻璃。她很少提高音量，只要眼神扫过去，底下几个部门主管就会自动把废话吞回去。季伯达坐在她左手边，黑发黑瞳，衬衫扣子扣得整整齐齐，看起来像整间公司里最适合被拿去拍企业形象片的人。但熟悉他的人都知道，季伯达不能只看外表，他正经的时候很正经，他不正经的时候最好离他远一点。今天本来只是普通项目汇报，伊藤诚负责的市场端资料出了问题，几个关键数据对不上，财务部追了2周没有结果。季伯达翻到报告第7页时，抬手敲了敲桌面，这组数据谁改的？他的声音不高，会议室却静了一下。伊藤诚抿了抿嘴，露出一个被逼到角落的表情。季总监，我知道你一直对我有意见，可是这份资料不是我一个人经手的，你每次都只问我，好像我做什么都是错的。有人立刻低头看手机，有人假装喝水，这种场面大家见多了，伊藤诚最会这一套。问题不回答，先把自己放到受害者位置上，只要气氛一变，原本在追资料的人就会像欺负新人。季伯达翻文件的手停住，伊藤诚的声音更低了些。如果公司觉得我留下来只会造成麻烦，那我可以离职。我不想让刘总难做，也不想让大家因为我起争执。几名主管立刻有了反应，有人皱眉，有人叹气，还有人开始看向季伯达，像在等他收敛一点。柳如烟微微抬眼，他并不喜欢会议变成情绪表演，可伊藤诚最近确实替他跑了不少外部应酬，态度也一直温和。相比之下，季伯达做事太硬，说话也太不留缓冲。他刚准备开口，季伯达先动了，他把笔放下，抬头看向伊藤诚，然后笑了，不是冷笑，也不是讽刺，那种笑很亮，甚至带点期待，好像一个连续剧追到第8集，终于等到反派自己跳进坑里。可以。伊藤诚愣住，季伯达转向人资主管，离职流程带了吗？人资主管手里的水差点洒出来。季总监，现在吗？现在。季伯达语气很轻快，依附里在季度会议上公开表达离职意愿，态度诚恳，情绪饱满，大家都听见了。公司尊重个人选择，不拖不劝不绑架。会议室里安静的只剩投影机的风扇声，伊藤诚脸上的委屈还没来得及收回去，就被硬生生卡成了茫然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季伯达立刻点头，想等的就是这句。那是什么意思？伊藤诚张了张嘴。季伯达甚至贴心的帮他整理选项。第一，你刚才是在会议上正式提出离职。第二，你刚才是在用离职威胁公司。第三，你刚才是在演，目的是让我看起来像欺负你。他看向人资主管，语气忽然很认真。这3种处理方式不一样，记录要分清楚。人资主管的笔停在纸上，不知道该不该写。柳如烟终于开口，季伯达，够了。伊藤诚只是情绪激动。季伯达看向柳如烟，眼神更亮。刘总情绪激动可以理解，但他在公司最高层会议上提出离职，这不是小事。他停了一下，补充，而且我很欣赏他，现在愿意自己走流程的人不多了。伊藤诚的脸色一点点白下去。他本来只是想让季伯达被迫道歉，按照过去的经验，只要他露出一点委屈，柳如烟多少会偏向他，高层也会觉得季伯达太咄咄逼人。可他没想到季伯达不接情绪，季伯达直接接流程。财务总监咳了一声，想打圆场。季总监，大家都是同事，没必要把话说得这么重。伊芙里年轻，有时候情绪到了，说几句重话也正常。季伯达立刻转过头，很好。财务总监忽然有种不好的预感。季伯达拿起手机，点开录音文件，下一秒，伊藤诚刚才那段委屈的声音从会议室音响里放了出来。如果公司觉得我留下来只会造成麻烦，那我可以离职。声音清清楚楚，甚至因为会议室收音设备太好，连伊藤诚吸气时那点颤音都录得很完整。季伯达靠回椅背，像在欣赏一段高品质素材。你们听，这句其实不错，
伊藤诚僵在原地。季伯达把音量稍微调高，尤其是我可以离职这4个字，表达清晰，主谓宾完整，没有歧义。有个年轻主管没忍住，低头憋笑，肩膀抖了一下。柳如烟的脸色沉了下去。季伯达，关掉。季伯达很配合地关了，然后他问：所以最后怎么定？伊藤诚离职、道歉，还是承认自己在会议上用情绪操控议题？伊藤诚眼眶更红。季总监，我只是觉得你对我太苛刻。我不是不负责任的人。那太好了。季伯达把资料推到他面前。这份市场端数据下午3点前给财务完整来源。你既然不离职，就继续负责。伊藤诚刚松一口气，又立刻绷住。他最怕的就是这个。那份资料不是单纯出错，他为了让季伯达手上的项目看起来风险过高，私下调过几个预测值。原本他以为只要把季伯达逼到失控，会议焦点就能从资料问题转移到季伯达的态度问题。现在季伯达没失控，资料又回到了桌面上。季伯达盯着伊藤诚，笑容很淡。怎么了？不会下午又想离职吧？会议室里有人终于没憋住，发出一声很短的笑。柳如烟扫了那人一眼，笑声立刻没了。会议草草结束。伊藤诚离开时脚步比平常快很多。季伯达慢吞吞收起文件，像今天的会议终于有点智慧跳价。柳如烟站在门口看着他。你今天太过了。季伯达抬头，哪段？柳如烟冷声说。你知道他不是真的想离职。季伯达点头。我知道。柳如烟眉头微皱。季伯达把文件夹扣好，语气很自然，所以才好玩。柳如烟第一次没有立刻接上话。季伯达从他身边走过时，还很客气地补了一句：刘总，下次公司如果不希望员工离职，建议不要让员工在会议上表演离职，容易误伤人资。走廊尽头，人资主管抱着资料站在那里，表情像刚经历了一场工伤。那我加个账户。柳如烟约季伯达谈话是在当天下午。总裁办公室很安静，落地窗外是市中心的车流，玻璃干净的能照出人的表情。柳如烟站在窗边没有坐，这是他习惯用来压人的方式。季伯达进门时还带着一杯咖啡，不是助理送的，他自己买的。柳如烟看见那杯咖啡，眉心微不可察地动了一下。他本来准备的是一场严肃谈判，季伯达看起来像来看下午场电影。坐。季伯达坐下，还调整了一下椅子角度，确保窗外光线不刺眼。柳如烟看着他，你最近的状态不适合继续管理核心项目。季伯达点头。柳如烟停了一下，他不喜欢这种回应，太顺了，顺到像对方根本没把他的话当压力。公司可以给你一笔补偿。季伯达抬眼，精神稍微回来一点。柳如烟从桌上推过一份文件，1000万，你离开如烟集团3个月内不接受同行公司邀请，不公开谈论公司内部管理问题，这是对你能力的尊重，也是公司对你的体面安排。正常人听到这句话，多少都会有反应，愤怒、受辱、沉默，或者至少问一句为什么。季伯达没有，他把文件拿起来，分得很快。税前还税后？柳如烟眼神微顿。季伯达继续往下看，这笔钱的性质不清楚，遣散补偿、封口费、竞业限制费、精神损失补偿，还是刘总私人赞助？不同项目价格不一样，会计处理也不一样。柳如烟没有说话。季伯达像是忽然想到什么，抬头问：另外1000万是不是少了点？柳如烟终于开口：你嫌少，不是嫌少。季伯达语气很诚恳，只是这个数字很尴尬，说多吧，不够买我闭嘴；说少吧，又像你在骂我便宜。柳如烟冷冷看着他。季伯达靠在椅背上，开始认真报价。如果只买我离开公司，1000万可以谈；如果加3个月竞业限制，要加钱；如果还要我不公开谈论公司内部管理问题，那就是另外的套餐。他伸出手指，一条一条算。删聊天记录不卖，因为我没有删资料的习惯；公开场合不回应，可以加价；被媒体问到保持沉默，按次收费；遇到有人造谣，我主动辞职，这个不保证。我脾气其实没那么好。柳如烟听的眼神越来越冷。他原本想用钱让季伯达明白公司不缺他，结果季伯达像在帮他设计公司采购方案。柳如烟终于坐下，他的声音比刚才低。季伯达，你到底想要什么？季伯达看着他，表情有些疑惑。刘总，是你找我谈钱。这句话把柳如烟堵了一下。季伯达又低头翻文件。我只是配合报价。柳如烟的指尖轻轻敲了一下桌面。你知道我不是在跟你开玩笑。我知道。季伯达把文件合上。所以我也很认真。2000万买我离开，1500万买3个月竞业限制。至于不公开谈公司内部管理问题，这个得看公司后续有没有人继续犯蠢。柳如烟眼神一沉，你在威胁我？季伯达笑了，不是，我在售后说明。办公室里安静了好几秒。柳如烟发现自己第一次跟不上季伯达的节奏。他能处理愤怒的人，能处理贪婪的人，
能处理委屈的人，也能处理谈判桌上故意抬价的人。但季伯达不太一样，他像是完全不在乎输赢，他在乎的是这件事能不能变得更有趣。柳如烟收回文件，1000万，条件不变。季伯达站起来，那我考虑一下。柳如烟看着他，多久？季伯达看了眼手机，3分钟。柳如烟以为自己听错了，季伯达已经在旁边沙发坐下，打开手机计算机，一边算一边嘀咕：离职补偿、年终损失、精神娱乐价值、后续看戏成本，勉强能看。3分钟后，他抬头，可以。柳如烟脸色没有好转，他想要的是让季伯达知难而退，不是真的完成一笔交易。季伯达把自己的银行账户写在纸上，推回去。打这个账户，备注不要写清场费，容易难看，可以写高管离职补偿或者刘总个人情绪管理支出。柳如烟按住那张纸，季伯达，你是不是觉得没有公司也能活？季伯达想了想，目前样本不足，但我愿意试试。柳如烟盯着他，忽然有一瞬间怀疑自己不是在跟下属谈判，而是在跟一个精神状态非常稳定的疯子聊天。那笔钱最后还是打了，不是柳如烟服软，而是他想看季伯达拿了钱之后还能玩出什么。他很快就看见了。下午4点27分，公司内部群跳出一条消息，季伯达发的，感谢刘总赞助本人离场经费，本人现开放消失服务报价，普通离职1000万起，不回应八卦，按次收费，闭嘴套餐暂不提供，因为本人嘴挺贵。下面还附了一张表，表名叫如烟集团内部消失服务临时报价单，公司群炸了。有人以为他被盗号，有人问他是不是疯了，还有高层直接在群里骂季伯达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不想干就滚。季伯达看着那句话慢慢坐直，他的眼睛又亮了。同事金光当时正路过，看见季伯达的表情，默默退后2步。他知道新的节目来了。工具拟出第2天上午，公司气氛比前一天还怪。季伯达照常来上班，他不但来了，还提着一袋早餐给人资、法务、财务各送了一份。理由也很简单，大家昨天受惊了，今天可能还会加班，先垫垫。人资主管接早餐时手都在抖，他总觉得这不是早餐，这像事故现场的救援物资。伊藤诚也来了，他脸色憔悴，眼下有淡淡的轻盈。坐在工位上时，不少人过来安慰他，他什么都没明说，只是低声说自己没事，又说季总监可能最近压力太大，大家不要怪他。这种话听起来温柔，实际每一句都在提醒别人季伯达不正常。上午10点半，茶水间聚了不少人。伊藤诚端着杯子站在人群中间，声音很轻，我真的不知道哪里得罪季总监了。昨天他当众放录音，我很难堪，但我也能理解，可能他就是这种做事方式。有人立刻接话，理解什么？他就是仗着自己管核心项目，谁都不放在眼里。另一个主管也冷笑，柳总给他钱让他走，他还在群里发那种东西，真以为公司没他不行。伊藤诚低着头，像是想劝又不敢劝。大家别这么说，季总监能力很强，只是对人的方式比较激烈。这句话刚好被走进来的季伯达听见，他提着自己的杯子，脚步停在门口，所有人都安静了一瞬。季伯达看了看伊藤诚，又看了看其他人，忽然笑了。继续啊，没人说话。季伯达有点失望，我水都还没接，你们就停了。这段情绪刚起来，很可惜。一名叫周启明的部门主管脸色沉了下去，他一直站伊藤诚，一来是因为他跟伊藤诚私下走得近，二来是因为季伯达手里几次风险审核都卡过他的预算。周启明早就看季伯达不顺眼，昨天季伯达在群里发报价单，他就憋了一肚子火，现在被季伯达当面挑衅，他压不住了。季伯达，你别太过分。季伯达接水，语气很轻，我还没开始。周启明往前一步，你搞得公司鸡飞狗跳，很得意是吧？像你这种人怎么不去死？茶水间瞬间安静，杯水机还在咕噜咕噜往外出水。季伯达手里的杯子很快满了，他却没有立刻关，水溢出来，顺着杯壁往下流。旁边一个女同事下意识提醒季总监，水满了。季伯达这才按停，他转过身看向周启明。那一刻，茶水间里很多人都以为他会发火，结果季伯达没有，他眼睛亮得有点吓人，不是愤怒，是兴奋，像一个等了很久的人终于听到关键台词。你刚才说什么？周启明梗着脖子，我说你这种人怎么不去死？季伯达点点头，拿出手机按下录音。很好，再说一次，声音清楚点。周启明脸色一僵，季伯达慢慢走到周启明面前，他语气不重，甚至带着点真诚的好奇。我确认一下，你这句话是气话、建议、命令还是正式委托？周启明愣住。你有病吧？季伯达笑得更明显。这个先放一边，你先回答分类，不然后面不好走流程。茶水间门口已经有人偷偷拿出手机，伊藤诚站在人群后面，脸色微微变了。他本来想让周启明出头压一压季伯达，
可没想到周启明开口就说出这种话。季伯达最喜欢这种话，因为恶意够明确，处理起来很干净。周启明开始后悔，但嘴还硬。我就是随口一说，谁让你太讨人厌？季伯达露出很遗憾的表情。随口一说啊，他叹了一口气。我还以为你终于有点创意。周启明被这句话噎得脸色发红，季伯达却没有听。如果只是气话，那就是职场恶意辱骂；如果是建议，我可以评估；如果是命令，你职级不够；如果是正式委托，那麻烦你把方案补齐。他一条一条往下说，地点谁定，见证人谁找，责任切结，你签不签？工具由你亲手提供，还是你只负责嘴上出主意？如果需要法务在场确认，你介意吗？周启明脸上的血色一点点退了，周围的人也开始不自在。这些问题荒唐的离谱，可季伯达问得太认真，那种认真让人后背发凉。他不像在威胁周启明，他像真的愿意把这句话当成一个项目往下推，而且他不怕把自己放进项目里。他更在乎的是提出方案的人敢不敢签字。你疯了？周启明声音低了不少。对呀，季伯达回答得很快。所以你跟疯子说话要小心一点。茶水间外面传来急促的脚步声。于幽微到了，他是法务主管，穿着一身简洁黑白套装，手里拿着平板，表情冷淡的像刚从法院门口走回来。他看了一眼现场，谁说的？没人回答。季伯达举手向上课回答问题。周主管，原话我录到了，他建议我死亡，我请他补完整方案，他说我是疯子。于右微看向周启明，周启明立刻解释，于主管，我只是气话。于右微点点头，气话也要负责。公开场合对同事发表高风险恶意言论，涉嫌职场霸凌，现场监控封存，相关人员留下配合访谈。周启明急了，你们至于吗？我就说一句。季伯达在旁边补了一句，对，就一句，品质还挺高，够立案。有人又差点笑出声。伊藤诚想往外退，季伯达忽然看向他，依副里，别走啊。伊藤诚的脚步停住，季伯达笑着说，你刚才不是也在场吗？而且周主管情绪这么饱满，我很好奇是不是有人提前暖场。于右微立刻反应过来，调周主管和伊副里最近3天的内部通讯记录，涉及职场霸凌调查，公司有权调取工作系统内资料。伊藤诚脸色彻底白了，周启明也僵住。季伯达端起那杯已经溢过的水，喝了一口。别紧张，他笑得很愉快。我不怕死，但我怕死得太便宜，连幕后主使都没挖出来，那多浪费。茶水间里没人再说话，从那一刻开始，公司里再也没有人敢当着季伯达的面随口说狠话，因为他真的会接，而且接得比你想象中完整。给你们，别吐周启明的调查很快牵出了伊藤诚。工作系统里有几段聊天记录，内容没有明说要攻击季伯达，但暗示很明显。伊藤诚一直在向周启明抱怨自己被针对，说季伯达掌握太多核心权限，继续这样下去，公司早晚会被他绑架。周启明在那几天里情绪越来越激烈，最后茶水间那句话爆出来，只是引线点燃。柳如烟看到调查出报时，脸色很难看。他不喜欢季伯达闹事，但他更不喜欢有人在他眼皮底下结党、煽动、搞内部斗争。只是事情还没结束，伊藤诚很快换了策略，他不再装单纯受害者，而是把矛头转向公司安全。他在高层面前说，季伯达现在状态不稳，手里又握着核心项目资料，如果不及时收权，风险只会更大。几个原本就忌惮季伯达的高层跟着附和，季总监能力是强，但现在情绪明显失控，核心项目不能压在一个人身上。刘总，我们不是针对他，是为公司稳定考虑。柳如烟坐在主位上，听了很久，最后他看向季伯达，你把手上所有核心项目交出来。会议室里一静，伊藤诚低着头，眼底闪过一点藏不住的喜色。季伯达却笑了，那笑容比昨天茶水间还真诚。好啊。柳如烟眉心微微一跳，她忽然觉得这个回答不对，太快太爽，像季伯达等这句话等了很久。果然，下一秒，季伯达从随身电脑里打开一个资料夹，资料夹名字叫交接包完整版，谁接谁负责。整间会议室都沉默了。季伯达甚至有点不好意思地笑了笑，抱歉，名字比较直白，方便找。他把资料投到大屏幕，里面有权限清单、项目进度、风险提示、历史决策记录、异常修改追踪、未签合问题、外部合作方警告信、财务缺口说明，还有一份红色标注的文件，标题是接手人需确认之高风险事项。下面第一行写着，请勿在不了解内容的情况下签收，否则后续责任自负。伊藤诚脸上的喜色消失了，季伯达开始交接，他没有反抗，没有冷嘲热讽，甚至比所有人都积极。市场端给依附里吧，他最近一直觉得自己被压制，现在正好自由发挥。伊藤诚抬头，表情僵硬。季伯达又看向周启明，周主管既然觉得我太讨人厌，那预算风险你来接。放心，资料完找，坑也完找。
周启明张了张嘴，没敢说话。柳如烟看着屏幕上的资料，脸色越来越冷。他终于看出不对了，季伯达这些资料不是临时准备的，他早就在等这一天。更准确的说，他早就知道公司里有人想把他踢出核心项目，所以他把每一个坑都记录得明明白白，只等接手的人自己跳。财务总监翻到一页资料时，声音变了：“这里的市场预测值被改过。”季伯达点头：“对，改过3次。第一次在上周二晚上9点17分，第二次在上周四下午2点33分，第三次在昨天凌晨1点26分。”他转向伊藤诚：“伊副理，那个时间你还在线，辛苦了。”伊藤诚立刻说：“我只是整理资料，不是改数据。”季伯达很高兴：“你看，这句也可以记。”于右威在旁边低头打字，伊藤诚的表情更难看。另一名高层翻到合作方警告信，脸色也变了。这封信为什么之前没上报？季伯达回答：“上报过，刘总办公系统有记录，周主管退回，理由是暂不影响季度指标。”伊副理后续又提交了一份修正版，把风险等级从高改成中。柳如烟看向周启明，周启明汗都下来了。他之前敢压这些风险，是因为季伯达一直在后面补救。公司表面没有出事，大家就觉得问题不大。现在季伯达一放手，所有被他堵住的漏洞全都露了出来。季伯达像看热闹一样看着他们：“怎么了？你们昨天不是说核心项目不能压在我一个人身上吗？”没人接话。季伯达把签收页投出来：“来，签吧。”柳如烟看着那份签收页，他第一次明白季伯达的好啊不是退让，那是开门，门后面全是坑。审计部和法务部在下午进场，事情发展的比所有人想象中快。季伯达交出的资料太完整，完整到像早就替审计部把工作做完一半。市场端数据被改，预算风险被压，合作方警告被降级。周启明和伊藤诚的通讯记录又刚好能对上时间。伊藤诚开始慌，他在小会议室里一遍遍解释，说自己只是按照上级要求整理文件，很多细节他不清楚。季伯达坐在外面休息区喝着奶茶，顺手给于右威也点了一杯。于右威看着手里的奶茶，沉默了2秒。“你早就准备好了？”季伯达咬着吸管，语气含糊：“也没有很早。”“多久？”他第一次在茶水间说我掌权太重那天。于右威抬眼：“那是3个月前。”季伯达想了想：“那也不算早，职场连续剧3个月才进主线，节奏已经很拖了。”于右威不想评价他的精神状态，他只是问：“你就不怕真的被踢出去？”季伯达笑了：“怕什么？他们要项目，我给项目；他们要权限，我给权限；他们要坑，我还能拦着吗？”小会议室里，伊藤诚的声音忽然提高：“这是季伯达设的局，玻璃门外的人都听见了。”季伯达立刻放下奶茶，像被点名的观众，他推门进去，所有人看向他。伊藤诚眼眶通红，指着他：“你早就知道资料有问题，你故意不说，就是等我接手后出事。”季伯达看着他，脸上甚至带着一点欣慰：“伊副理，你终于说对一次了。”伊藤诚一愣，季伯达补完后半句：“但局不是我设的，资料是你改的，风险是你降的，周主管是你拱的，刘总面前的话也是你递的，我只是第一次这么听话而已。”会议室里没人说话。季伯达看向审计经理：“对了，他刚才说我故意不说，这句也可以查。我每次上报都有系统记录，谁退回，谁修改，谁抄送，都在交接包第3部分。”审计经理点头。伊藤诚终于坐不住了：“你就是想毁了我？”季伯达像听到什么很好笑的话：“别把自己说的那么重要。”他靠在会议桌边，语气轻松：“我只是想看看一个人往自己挖的坑里跳，能不能顺手加盖。”周启明低下头，伊藤诚的脸色灰白。柳如烟站在玻璃门外，没有进来。他看着季伯达，忽然觉得自己过去对他的判断错得离谱。他以为季伯达不好控制，现在才知道他从来就没打算被控制。他只是一直坐在旁边，看他们什么时候把舞台搭好。如烟集团很少开内部公开听证，这种东西太难看。可是这次不开不行，事情已经牵涉到数据造假、风险隐瞒、职场霸凌和内部煽动。柳如烟可以压下八卦，却不能压下审计结果。听证会那天，公司大会议室坐满了人。伊藤诚坐在前排，脸色比前几天差很多。周启明坐在他旁边，眼神发直。季伯达坐在最后一排，手里拿着一包瓜子。于右威看见时，表情终于烈了一点。“你从哪里弄来的？”季伯达把瓜子袋往他那边递了递。“楼下便利店，焦糖味，今天特价。”于右威看了一眼前排正在被审计部点名的伊藤诚，又看了一眼季伯达手里的瓜子。你注意场合。季伯达很听劝，把瓜子收起来，然后拿出一包软糖。于右威沉默了。听证正式开始。审计部先播放市场端资料修改记录，每一次修改时间、操作者账号、前后数值差异，全都显示在屏幕上。伊藤诚一开始还想解释，说那只是暂存版本。审计经理切到下一页，暂存版本被导入了正式报告。
伊藤诚又说自己只是按周启明的要求调整。周启明立刻反驳，说自己只是要求他优化呈现方式，没有要求改关键指标。两个人开始互相甩锅。季伯达坐在后排，看得非常满意。他低声跟于右威说：“这段比昨天排练的好。”于右威面无表情，他们没排练，所以才好。接下来是职场霸凌部分。茶水间监控被播放出来，周启明那句“你这种人怎么不去死”响起时，整间会议室都安静了。周启明低着头，脸涨得通红。他之前一直觉得这只是气话，直到这句气话被放在正式会议里，被法务、人资、审计和高层一起听见，他才明白什么叫社会性死亡。于右威宣读处理建议，周启明职级降1级，年终绩效清零，升迁冻结2年，公开书面道歉，接受职场伦理培训。周启明脸色发白，季伯达举手，柳如烟看向他：“你还有什么意见？”所有人也跟着看过来。季伯达语气非常友好：“培训能不能让我旁听？我想看看课程里有没有教不要叫同事去死这种进阶内容。”会议室里有人低头咳嗽。于右威闭了闭眼，柳如烟冷声说：“不能。”季伯达有点失望，但很快接受。好吧，伊藤诚的处理更严重，数据造假，恶意引导同事，利用受害者话术转移责任，3项加在一起已经不是简单的内部处分。公司决定解除劳动关系，保留追究损失的权利，并将部分材料移交外部律师处理。伊藤诚终于崩了，他站起来，眼睛通红。我只是想证明我也有能力。季伯达什么都有，所有人都觉得他重要，我呢？我做再多事，你们都只觉得我是助理，是跑腿的。这段话如果放在以前，多少能换来一些同情。可现在屏幕上还放着他改数据的记录，同情很难长出来。季伯达倒是听得很认真，等伊藤诚说完，他甚至鼓了一下掌，不多，就一下，很清脆。伊藤诚猛地看向他，季伯达站起来：“这段不错啊，比离职那段有层次。”伊藤诚气到发抖。季伯达走到前面，停在离他几步远的地方。但你有个问题，他指了指屏幕。你想证明自己有能力，结果证明了自己会改数据。你想证明自己委屈，结果证明了自己会拱别人嘴贱。你想证明我是威胁，结果证明了你才是风险。伊藤诚说不出话。季伯达笑着补了一句：“方向错了，但执行力不错。”柳如烟揉了揉眉心，他现在已经分不清季伯达到底是在补刀，还是在真心点评，可能两者都有。伊藤诚被带出去时，还想回头看柳如烟，柳如烟没有看他，他看着桌上的处理文件，脸色冷到极点。这不是他最讨厌的结果。他最讨厌的是，这些人一直在他眼皮底下做事，而他竟然因为对季伯达的成见，给了他们可乘之机。季伯达走回座位，拿起自己的外套。柳如烟忽然开口：“你留下。”会议室里的人陆续离开，很快只剩柳如烟、季伯达和于右威。于右威看了看两人，正准备走，季伯达立刻叫住他：“于主管别走，做个见证。”柳如烟眼神一冷：“我不会对你做什么。”季伯达笑了：“我知道，我怕我对你报价。”于右威默默坐回去。柳如烟看着季伯达，他的声音没有之前那么强硬：“你可以留下，核心项目还是由你负责，条件可以重新谈。”季伯达歪了歪头：“这是挽留还是报价？”柳如烟沉默。这句话问得太准。如果是挽留，他拿不出情绪；如果是报价，他知道自己已经晚了。季伯达坐在会议桌边，像在等他选菜单。柳如烟说：“公司需要你。”公司需要很多东西。季伯达说：“需要审计，需要法务，需要正常人说话前先过脑子，未必需要我。”柳如烟皱眉：“你非走不可。”季伯达想了想：“倒也不是非走不可。”柳如烟刚要说话，季伯达又补了一句：“但留下来没什么新鲜感了。”于右威端起水杯，挡了一下嘴角。柳如烟盯着他，季伯达很坦然：“刘总，你公司这一季素材质量很高，离职威胁、清场费、职场霸凌、数据造假、公开听证，基本上能看的都看了，再留下去容易重复。”柳如烟第一次有点想把桌上的文件丢他脸上，但他忍住了。“你把公司当什么？”季伯达回答得很快：“连续剧。”柳如烟深吸一口气。季伯达：“你到底有没有把自己也当成剧里的人？”季伯达安静了2秒。于右威也抬眼看向他。这个问题其实很尖锐。季伯达平时看什么都像看热闹，别人的慌乱、崩溃、求饶，他都能当成节目效果。可如果一个人永远只把自己当观众，他到底还在不在乎自己活成什么样子？季伯达想完后笑了一下：“当啊。”柳如烟看着他。季伯达站起来，拿起外套：“我可是主角，主角下班要走正门。”于右威低头喝水，他觉得自己刚才不该期待这人说出正常答案。柳如烟也终于明白，季伯达不是受伤，也不是报复，他从头到尾都没有要向谁证明什么，
他只是看到一群人把话说得太满，把戏演得太假，把责任甩得太熟练，所以顺手把灯打开，让所有人自己看清楚台上站的是什么。至于看完之后，他不负责陪大家收拾情绪。季伯达离职那天，公司1楼大厅意外来了很多人，不是欢送，主要是想确认他真的走。季伯达抱着一个纸箱，箱子里东西不多，一个杯子、几本笔记，一个不知道谁送的公司纪念摆件，还有半包没吃完的软糖。人资主管站在旁边，表情复杂。季总监，离职手续都好了。季伯达纠正他，前季总监。人资主管更难受了，前季总监，祝你之后顺利，谢谢。季伯达走到门口，忽然回头，大厅里的人全都僵了一下，他们以为他还要说什么狠话。季伯达想了想，只是很贴心的提醒，以后说话前记得想清楚，不是每个人都像我这么善良，只会帮你们把话变成现实。没人敢接，他满意的点点头，抱着箱子走出公司。阳光很好，他站在路边，看着如烟集团的大楼，像看完一部还算可以的电影。手机响了一下，是于佑威发来的讯息，周启明开始上培训课了，第1节主题职场言语边界。季伯达回，叫录播吗？于佑威，没有，你别想。季伯达叹气，生活少了一点乐趣。3个月后，季伯达的新公司开张，名字很简单，伯达危机处理顾问工作室。业务范围写在门口立牌上，职场霸凌反制、恶意逼退应对、离职赔偿谈判、内部甩锅证据整理，以及特殊服务，你敢说，我敢办。第1位客户是个20多岁的年轻人，抱着一叠资料，表情又委屈又愤怒。他坐下后，第1句话就是：我老板骂我，不想干就滚。季伯达原本懒洋洋靠在椅子上，听见这句，他慢慢坐直，眼睛亮了。年轻人被他看得有点慌。季先生，这能处理吗？季伯达打开笔电，语气愉快的像刚接到一份免费旅游券。能。他敲下第1行字，客户需求，滚。他抬头看向年轻人，笑得非常专业。你想滚成普通离职，还是滚成公司年度事故？年轻人愣了几秒。门外，前台金光默默把今日预约已满的牌子翻出来。他有预感，这家公司刚开业就要开始加班了。后来业界开始流传一句话：遇到一般顾问，最多帮你谈赔偿；遇到季伯达，他会先问你一句，对方原话怎么说？只要那句原话够蠢、够恶毒、够自信，季伯达就会露出那种让人后背发凉的笑。因为对他来说，世界上最好的剧本从来不是编出来的，是有人自己说出口，还以为不用负责。